我推过来了个不怕死，老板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快去看。老板，你好厨子，今天我来就给你上一看嘛，不是吗？回家了。我这里面可是加了魔鬼辣椒，你以为呢？我就不喜欢啷个辣。啊，真香！大哥，我错了，你们去你吃，就是你让我心里面了嘛。